正在燃烧的 San Bernardino 县的 Line Fire、橙县和河滨县的 Airport Fire 和洛杉矶国家森林公园的 Bridge Fire， 总计已烧毁超过10万英亩土地，起火原因仍在调查中。截至周三清晨 ，Line Fire 的控制率仅为 14%， 其余2场大火控制率仍为 0%。州长纽森日前已对 San Bernardino 县宣布进入紧急状态，多个地区的疏散令和疏散警告也已生效。目前，火灾状况仍在不断更新。关于火灾的更多详情和安全资讯，可访问加州消防局官网了解，网址 fire.ca.gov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